的口水，哭哭啼啼的，以人道之名，你在谴责我们政府，谴责我们劳动社会，就是不对。你有本事你来救啊！不公平的，你那边有本事你来救啊！政论节目上协调台商返台的徐正文跟台北市议员王世坚两人你来我往，越讲越激动。一切起因都是因为第一批台商包机返台，不仅多出三人都不在名单内，还有一名被诊断出确诊病例，更被质疑他利用协调返台名单的机会安排特权人士先登机。两边的政府可以少一点政治，多一点人情。镜头前激动落泪，徐正文不满努力安排台商返台，却成为两岸政府的角力战场。批评蔡英文政府的同时，他的经历也被起底。两岸同胞一家亲，谁也不能割断我们的血脉。镜头前大声朗读习近平语录，画面还登上中国政协网。徐正文是国民党第20届中央委员，黄复兴党部顾问，国民党大陆台商党代表，湖北台湾同胞返台救援会长，外传也是北京市特邀政协委员。你正式的身份你就不要自称中共政协嘛。我没称啊，我什么时候称的？大声驳斥自己具有中国政协身份。不过返台专机名单争议越演越烈，徐正文转区低调不出面受访，改用脸书发文澄清，表示29日双方政府谈判破裂，才由民间组织自己就自己行动，并且表示双方那些人回来和挑选的247人都不是我们后援会可以决定的。不过随着返台名单逐渐曝光，徐正文原本出于好意为武汉台商奔走，却因两岸政府角力反而落得两面不是人。欢迎新闻简玉玲、杨芷玉台北报道。